哇，这个功能好厉害哦！打赏、转发，哇，还有群聊哎，怎么那么多功能？我感觉都用不完，太强大了。这个手机一定可以网络行销做得很好。啊，它这只是台湾的微小 B 吗？哎，它的功能在哪里？台湾版的，我们只按这个功能按下去，哇，你看里面那么多功能。哎，那这只是什么手机啊？这个是传说中的微小 B 啊。哎，微小 B 不是只有华为手机吗？没有，我们已经破解了，我们现在用其他手机也可以安装了，只要安卓手机就哦，可可以了。以看一下吗？它的功能有哪一些部分？好，可以，那你看一下，你看有那么多功能，你也可以打赏，然后还可以转发，你看转发都那么多了，基本上你用不完了。怎么这么厉害？好像70-80样哎。对啊，总共好几百样的功能，你看太强大了。你看，如果你用的这只手机，你的客户会不会自动来？哦，好厉害哦！不是微小 B 听说是要2-3万块，只有华为手机吗？啊，这个太贵了，我们这个只要一半就好了。哦，哎，你可以看一下定位吗？哦，定位可以啊。哎，朋友圈那边现在定位是在哪里？你可以打个几个文字吗？啊，你可以打几个文字啊，顺便定位现在是在哪里吗？好，我打一下哈。好，定位啊，现在定位是在哪里？我来定位哦。你看你要定位在哪边哦？可以。哇！你要是厦门，还是说在星巴克，对不对？还是说在哪里？现在马上就可以定位在国外了。对啊，你看马上可以开发海外的客户。那你选一个，看能不能够贴得出去。好，那我们来听金华大酒店好了。好，那可以送出吗？好，发表。真的哎，金华大酒店是厦门，你看强不强？太厉害了。所以微小 B 不是一直听说2-3万，现在这个大概多少钱？我们只要它一半的价格就好了。一半价钱。对。哇，太好了，太好了。那我们限定只有几只啊，卖完就没了。